著名的球场，温布利球场肯定是榜上有名。我是今天比赛的评论员王涛，坐在我旁边的是我的搭档苏东。有一场小组赛的争夺将在这里进行，将要登场的是英格兰女足和中国女足。在小组赛中，稳定性对于球队来说是非常重要的，每场比赛都不能丢分，才能保持住晋级的希望。期待双方会给我们带来一场精彩的比赛。往禁区里打，传中，传给了王珊珊，她这球能进吗？球进了。比赛这才开始没多久啊，他们就率先取得了进球。防守队员这次的表现我没看懂，他们怎么这么长的时间都没能把球解围出禁区，甚至还让对方进球了啊，真是有点看不懂。比分现在变成了1-0。凯利，科比拿球，科比这直塞球落点不错啊。对方的领先优势都还没有捂热呀，他们就已经把比分给扳平了。这个进球很大一部分要归功于这脚极具穿透力的传球，我们通过回放再来欣赏一下。然后他在距离球门这么近啊，拿到这机会啊，当然是不会错过的。比分被扳平成了1-1。这个传球真是送了个大礼给对手啊，看看裁判怎么说啊。进攻有力，没有任何问题。他带着球啊，是向对方球门一路前进，射门被挡了下来。没控制住，被对手拿到。他们在对方的腹地寻找机会，射门，球进了，他们再一次取得了领先。这球直奔球门上角，守门员很无奈，这球要想扑住难度太大。对，目前的比分是2-1。这就是最好的滑铲示范啊。看看这脚传球啊怎么样，很好的机会啊，可惜越位了。球权又转移到了他们这边，这个地方送给对手任意球啊。他们成功把握住了这次任意球的机会，攻破了对方的大门。看看这个旋转，我最开始都担心啊球会飞出球门外，但事实证明，哎，我的担心还是多余的呀。双方目前的比分是3-1。张鑫，球权发生了转换，科比来了，
这应该能追一个回来吧。裁判判给了他们一个任意球。他有很多选择，支援也到位了，这就尴尬了啊！才夸他们进攻很有威胁，你看就被对方断球了，不仅夸。亚历克斯·格林伍德这次拦截非常漂亮，对方的行动啊，在他眼里没有任何秘密啊。凯利交给了科比，对方上抢很激烈，他没能控住球。能把握住吗？漂亮，他们再下一城，现在三球领先。再来看看进球的回放，非常近的距离得到打门的机会，然后一蹴而就。才刚过上半场，比分就如此悬殊。他这一路向前盘带，奔着球门就去了，找禁区里的队友，球被踢出了危险区，防守队员立功了。瑞秋打力，露西布隆泽，凯利，露西布隆泽，门将是毫不吝啬的收下了这球。身边的队友啊，在努力帮忙拉扯空间。王珊珊，球又回来了。对方不想让他拿得太轻松。雷切尔达利，凯利，现在有机会发动反击。才说到啊，这次进攻打得漂亮，他们就把球丢了，经不起表扬啊。裁判的哨声响了，第四官员公布了补时的时间2分钟。瑞秋打力，裁判鸣哨，一次很明显的犯规。他选择自己带球继续向前推进，裁判鸣响了上半场结束的哨音，比分一边倒。中场休息结束，双方一敌再战，换成了英格兰姑娘们从中圈开球。他突过去了，科比来了，科比能进吗？他们及时破坏了对手的射门意图，这次警报算是解除了。张鑫，现在就是反击的大好机会啊。张睿，王霜的机会来了，又进了，现在领先4个球了。我们可以再次欣赏一下这个进球，看看他的触球发力干脆利落，门将毫无机会。双方的比分已经变成了5-1。
这个球会有机会吗？糟糕喽，这个球啊，给红牌你也没话说呀。这是一张红牌，他为自己刚才的冲动付出了代价。球队虽然现在是处于大比分，但是这种非战斗减员，那不是好事啊，这个。哎呀，万一啊，今天这张红牌成了胜负转折点，那他肯定会被球迷化成第一责任人。肯定啊，这脚射门啊，直接被挡住了。对方还是在给他压力啊，有了进攻，比赛继续。双妹子王双拿球，王双的机会来了，球进了，帽子戏法来了。但是我怎么觉得三个还不是终点啊，他可能还会进更多的。这是他本场比赛的第三个进球。没错，今天发挥非常非常出色。是，目前双方比分6-1。王双能改写比分吗？这样的打门可难不倒门将。亚历克斯·格林伍德，他们能抓住这次反击的机会吗？带球突破成功，有了进球回放来了。被他在这种距离拿到这个机会，还会有其他结果吗？目前双方的比分是6-2，比赛的常规时间还剩下30分钟。穿越了对手的防线，张鑫、张睿很大胆啊，在禁区内快速用铲球夺回了球权，有机会展开反击。这球没处理好啊，错失了这次反击的机会。看看张睿的处理，绝佳机会啊，这么近距离的机会啊，他都没能把握住啊。哦，到底还要怎么样的机会他才能进球啊？盖拉沃尔什，贝斯米德快速铲断了对方的球，这球应该是传过去了，球又进了，这完全就是一场屠杀呀。进球的回放来了，如果你不懂什么叫做跑位包抄抢点，看看这个球就知道了。双方悬殊的实力从比分上就能看得出来。贝斯米德，盖拉沃尔什，科比拿球，看科比的了，门将不知道去哪里了。对面送上大礼，门户大开，他当然不会客气了。是啊，空门的机会怎么会轻易放过呢？就是啊，把球权弄丢了，亚历克斯·格林伍德，这个直塞机会把握非常精准，皮球应声入网，太漂亮了！回放来了，再仔细看一下，漂亮的二过一配合，他们这次在进门柱的位置找到了射门的机会，门将没能把球挡住。双方都有多个进球啊。还有15分钟，比赛就会进入到伤停补时阶段。
利亚威廉姆森带球过掉了对手啊，露西布隆泽射门没有打正，王珊珊完成带球突破，嚯，太棒了！我们看这球还是被门将扑了一下，这球啊，防守队员及时出现，真是太及时了，要不然这球肯定进了。哎呦，这还真不好说，如果碰到防守队员后飞向球门，守门员可就完全来不及做出动作了。是啊，非常高质量的扑救，注意力非常集中。角球奔着禁区去了。王霜，对方来人干扰他了，他可以考虑充分利用球场的宽度啊。刚刚才说啊，这次进攻很有威胁，没想到被对手破坏了攻势啊，不给面子。成功的找到了空当，看看这个单刀怎么处理。这样中门大开的球百发百中啊，都是谦虚的。张鑫，王珊珊，张睿犯规了，不应该啊，在这种地方送给对手任意球啊，不是什么好事啊。漂亮的任意球破门，没有给守门员任何的机会。还有比这更美妙的弧线吗？看着是在门柱外旋转，但最终还是落在了门里，太漂亮了。裁判示意伤停补时三分钟，很火，盖拉沃尔什打力拿球，身边有队友过来支援了，这脚传球直接穿透了防线，守门员这球扑得好啊，他今天这个表现不可思议啊。